的晚风轻轻吹过爱人的梦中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苗姐，今天要给大家分享一款温柔的晚风。我们需要用到的线，白色，纯白色，天空深绿，温柔的晚风，浅绿，草绿，四种颜色。就是这款铃兰花，我们就要勾个一模一样的出来，光绿就有三种颜色啊。你去哪里，请告诉我。温柔的晚风轻轻吹过爱人的梦中。轻轻吹过故乡的天空，温柔的晚风轻轻地吹过城市的灯火。今夜的晚风，你要去哪里，请告诉我。这款铃兰花就勾完了，比较复杂，看起来简单，其实比较复杂，分好几层。今夜的晚风，我要去哪里，请告诉我。
还有几款琳琅花我们就做完了。我们做的第二天，昨天没有做完，昨天在瓦工也没有做完，今天接着把它做完了，非常立体，看起来简单，其实这款还是比较复杂，分了两层去做，也挺漂亮的，对吧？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我们明天视频见，爱你么么哒，拜拜。